我们关注一下今天的降雨情况会是如何。好，今天呢主要多云到晴，不过其实呢在南花莲，还有在台东恒春半岛来说，会有零星的短暂降雨。那至于午后比较着重在发展的地区呢，就是在山区的部分，热对流发展起来，那要注意的就是在西半部地区的山区，还有近山区平地，不排除有局部大雷雨发生。所以呢，在今天礼拜天嘛，你午后要出游，要到山上去的话，务必要特别注意天气的变化。不过呢，在今天晚上这个入夜之后，到明天清晨，你看到呢，这个降雨情况明显的趋缓。